装傻，不想浮夸，隐藏才华，躲角落说话，慢慢的开始有了变化，被发现了吗？在你左右做皮卡丘，释放电流，赶走了烦忧，感谢遇见那一次邂逅，你膝盖好点了吗？没事了。喂，丁爷。哦，不是，我手机在我这儿，你怎么不跟我说一声啊？喂，喂，信号不太好。喂，麦斯冲，你给我等着。张总，这是熏羊的活动流程，然后您确认一下。好。这两天你辛苦了，活动结束之后啊，你申请调休两天吧。谢谢张总。趁着这个机会，你也问问麦思冲有没有时间，就当来玩，顺便参观参观公司。行，正好一会儿我也要回学校一趟。好，去吧。哟哟哟，冲哥来了，昨晚干嘛去了？还能干嘛呀？没干嘛。我懂，冲哥你羞涩了。昨天晚上没蹦够是吧？好歹游一圈啊你。佩佩教练不在的日子里，少游一圈是一圈。哎，教练，教练，我马上下水。冲哥，你骗我！结合，省队的选拔赛就要开始了。为了给大家提提气儿，学校呢准备先举办一场校内的友谊赛。虽然只是友谊赛，但只要是比赛，我都希望你们能够拿出实力，勇争第一，明白吗？明白。教练，既然是友谊赛，那我可以不可以为了友谊放弃参加比赛？我觉得呢，为了友谊，你还是参加比赛，这样还能给大家定个底儿。所有队员必须参赛，训练吧。明天医院有美国来的专家会诊，你一定得去啊。五家通关，凭什么我最差？我就赌我自己是第一。
我是不是第一不知道，反正丁一这第一啊，肯定是稳了。冲哥别谦虚了，我也压你。瑞哥，你跟着瞎起什么哄啊？我压瑞哥，跟我。冲哥，你这玩赖啊！第一名怎么可能有两个人啊？你保住你的倒数第一就行了啊。四叔啊，澎湃学长。四叔，既然明天有事情来不了，那咱们就下次吧。嗯，好。微微，美微微，学长。哟，给我买的啊？少自恋了，我是怕你讹我。我是那样的人吗？你不是那样的人吗？哦，对了，我们公司明天有驯羊的活动，然后思冲说来不了，你要不要过来玩一下？驯羊？对啊。我可以吗？当然可以了。你去干什么？你还关注过驯羊？你以为驯羊退役前的每一场比赛我可都看过。我跟你讲，那见面会人很多的，你自己小心点。放心，我会保护好薇薇的。那咱们就明天下午2点到地方告诉我，我下来接你。好呀，那我接下来还有课，我就先走了，咱明天下午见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薇薇，君君，别睡了。下周三的按摩课考试，我们要自己找搭档按摩。自己找搭档吗？哎，林百惠啊，太极拳能防身吗？下周三上你们要开个女子防身课，肯定很受欢迎。学校啊，最近有变态。变态？什么变态啊？你们还不知道啊？夜行色魔、厕所偷拍，他们全都干全了，戴着帽子、口罩，监控拍不到脸，这也太可恶了吧！薇薇，君君，这几天我们活动比较多，你们回去的时间会比较晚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要不你们买个什么防狼喷雾？哎，不行，来不及。这样有危险的话，直接打电话给我。我周三上午要直播，真的不能缺席。咏春拳是一门中国传统武术，是一门制止清袭的技术。哦，忘记正事。下周三人体按摩考试，这是我给你们整理的复习资料。没问题。那。欢迎光临。雨欣，你在忙吗？咖啡大杯35，小杯30，要哪种？我不喝咖啡，咖啡里有太多的咖啡因，喝多了对身体不好，而且还容易引起失眠。咖啡哪种口味好喝呀？玉仙，我今天来是诚挚的邀请你能够加入我们按摩社，这是我们康复班第一个社团。如果你不在的话，就缺少了灵魂。而且我很喜欢你。你喜欢我？啊，像你这种外冷内热的性格，如果有你在的话，所有事情都能 hold 得住。哎，等一下，如果说你想用社团来追我的话，我想说，大可不必。哦，不是不是，我不是。不是就好。你今天在教室拉了这个。这个多少钱？不用钱，请你喝。谢谢。那个我们店要打烊了，所以你快点回家吧。哦，那社团的事情你再考虑一下。哎，谢谢。
微微，不好意思啊，考试不能陪你去了。你找到人了吗？找到了，放心。那就好，那你一定要多注意，千万别被人发现了。作为补偿，明天我带你去吃好吃的。我明天有约了。有约？什么情况？我要去看熏羊。熏羊？你去哪里见他啊？FT 公司。那不是澎湃学长实习的公司吗？他带你去见啊？你俩终归约好了？没有。微微，当初你被欺负的时候，他掉头就走，这事儿你心里放下了？我只是去看熏羊，不是去见澎湃。梅微微啊，梅微微，你真是，你这小脑袋瓜怎么就这么不灵光啊？算了，说。其实我第一块金牌也是薰阳给的，虽然他现在退役了，但他依旧是我的榜样。那你为什么今天不跟我一起去啊？你到底要去干嘛呀？我去训练啊。对，去训练。切，少骗人了，你平时哪有那么听话？反正我有事儿，别问了。不问就不问了。那好好存着，说不定将来你只能在海报上看见我了。哎，你好好存着。那还跑不跑啊？跑啊！走。回来了。一会儿吃不吃饭去啊？黛西也去。你最近怎么总跟李黛西混在一起啊？也就吃饭能吃到一块儿去了。薇姐呢？她有事先走了。那你去不去？行，走吧。薰阳怎么还没来呀？带我装了没有？哎，你这头发有点乱。哎，你也是薰衣草吧？上这边，薰阳马上就来了。哎，这做的不错。这个呢，就是我们公司的办公区。乔乔学姐，哎，你来了。学姐，在 FT 上班，每天都要穿这么正式啊？其实也不是啦，不过每周五是公司的 casual day。casual？ 就是变装日，毕竟运动员的经济嘛，比其他艺人要正式一点。啊，是这样啊。走吧，带你去会议室看看。好。先过去了。去吧。你俩怎么了？愁眉苦脸的。
薇薇去年。你们怎么都知道？我怎么不知道？马思聪，你怎么不看着点薇薇啊？居然还拿去跟彭湃来往。你有没有觉得你很像管小孩教坤的老母亲？吃你的饭！我能有什么理由阻止他？这是薰阳，他的偶像。薇姐为什么想见别的男人？你不是也请薰阳吗？你怎么没去啊？吃你的饭吧。哎，你们都不知道。 薇薇在高中的时候被议论到最后都待不下去了，只好转学。那会儿她最信任的人是一个叫彭岩的学长，但是薇薇在被围攻的时候，她居然二话不说的消失了。哎，等等，这个彭岩就是现在的彭湃。要我说啊，他肯定是不敢面对过去，所以才改的名字。居然还拿薰阳当借口，哼！哎，冲哥，你去哪儿啊？你坐这儿。 我都听彭湃说了，谢谢你一直很支持我。我以前也难题的，你喊我学长就行。学长，对了，我今天有带礼物。学长，我准备了很久的，我在里面整理了薰阳前辈你5年来所有的成绩，我还贴了照片，一点小心意，希望你喜欢。 我已经退役了，比赛跟我也没什么关系了。不过还是很谢谢你，杨哥，薇薇一直很崇拜你，能麻烦你跟她合个影吗？可以吗？好啊。来，凭什么他能跟薰阳待在一起？ 那男的是FT的工作人员吧？这女的那么丑，怎么拿上内线的？谢谢学长。对了，这个学长您能给我签个名吗？好，谢谢。 对了，学长，这个签名是给我一个朋友的，他也是游泳运动员，特别崇拜您，能给他写几句鼓励的话吗？他叫什么？麦思冲，司仪的司，令狐冲的冲。麦思冲，嗯，这名字好耳熟啊。你自己的签名呢？我有合照就行了，谢谢学长。好了，给你。谢谢薰阳学长。 我一会儿还有事儿，那我先走了。行，学长，再见。谢谢。没事儿，你不用送了，你一会儿自己回去的时候小心点。嗯，谢谢学长。我先去送一下，你等我回来啊。装的什么寻衣草？原来是个走后门的，仗着自己男朋友是 FT 的工作人员，就混进来见薰阳是吧？你们是什么人啊？再这样我就要保安了。哎，你可真不要脸！你不知道薰阳是我们的人吗？啊！我的脚！啊！打人呢！真讲不讲道理？你们怎么不通啊？我没有。通红了还是没有？快来人啊！还说没打人？哎，你们看都打了，看多少？我没有打人。打人？没打人？乔乔学姐。 实习生，实习生，你管什么呀？我们是老师的人哎，你们这边不能动好吗？有什么事情和我说好吗？先生，你不能进去。哎，先生，哎，快点！你们工作人员真的很不靠谱，不让粉丝进来，居然还女朋友进来，我不要脸！这是一个误会，什么误会？这是一个误会，你们。 我说了我没有打人，你没有打人，我让你嚣张！你知不知道在公司闹事是什么后果？不想让我报警，就给我安分点！你谁呀你？走吧。他先打了我们，就是。哎，这事你得给个说法呀！
微微，没事吧？我没事儿。为什么不接我电话？手机可能调静音了，没有听到。以后遇到这种事儿，一定要告诉我，我们一起骂回去，骂不起，揍他。算了，你这小身板，还是我保护你吧。好了，我真的没事儿。澎湃，哎，微微的包怎么在你这儿啊？刚才有两个粉丝闯了进来，看见你带微微见薰阳，说你假公济私，一直在闹。那他现在去哪儿了？跟着男孩走了，你快去找他。微微，你的包，你还用脸过来？你把微微叫到公司，为什么把他一个人丢下？微微，对不起啊，我有些话想跟你讲。你还有资格讲话吗？刚才送薰阳的时候碰见张总了，我是真不知道刚才公司不知道，一句不知道就把责任撇得一干二净，那他转学的事情你知不知道？彭盼，你就是一个两面三刀的伪君子。以前麦微微就是因为你受到这么大的伤害，我警告你，以后离他远一点。走。那天我爸出车祸了。给你，你拿着吧。你们干嘛呢？妈，你们班主任找我过来，就是因为这个女生吧？不关她的事儿，妈。你看看她，哪有一点学生的样子？真的不关她的事儿，妈。坐回家。不关她的事儿，妈。妈。彭岩。你爸不行了，你快回来。到了医院以后，医生说我爸快不行了。爸走了以后，我妈就把房子卖了。她一个人没我不行，我就放弃出国留学了。上完大学呢，我不想和原来的亲戚联系，就把名字也改了。后来，你 QQ 换了，电话停机。我试着联系你，每天给你留言，也没等到回复。现在。想找个人都找不到。今天也是，没有在身边保护好你。对不起。思冲，谢谢你。今天要不是你赶过来。没准没什么。先走了，你们聊。解释这件事情，说明了什么？说明了我很傻，删掉 QQ 信息之前都不知道上去看一眼。说明了他还在意你啊，傻瓜。高兴啥了？我
我要睡觉了。哎，你这个小脑袋瓜也没有办法处理这么复杂的感情问题。晚安，晚安。你虽然等了他这么多年，可人家不一定在原地啊。我等了他四年，你才认识多久啊？你了解他吗？你知道他喜欢什么吗？你想说什么？从那时候我就知道，他是对我有感觉的。他跟彭湃在一起啊？现在没有，将来就说不准了。我明天就要比赛了，你来看吗？明天我生日，你千万不能放我鸽子啊！等我赢了，你就是未来奥运冠军的第一个康复师。他是不是跳网了？那如果你输了怎么办啊？我不会输的，我不允许。那季冲，谢谢你。我会一直在你身边。微微，我喜欢你。谁手太多误会难以脱口，只想透明行踪。当你出现在我身后，打量了邂逅，喜欢没理由，莫名的追求，繁衍奇妙之间感觉如此特别，激动的花火心动，声我听你的情话，全世界都被你占有，忧伤快乐因你涂满颜色，愿望糖果不想再掉落，怦然心动把梦都拯救，我用心跳为你加油，是小魔咒确信从今往后，爱的典礼战胜你到永久。出现在我身后，打量了邂逅，喜欢没理由，莫名的追求，繁衍奇妙之间感觉如此特别，激动的花火怦然心动，声我听你的情话，全世界都被你占有，忧伤快乐因你涂满颜色，望糖果不想再掉落，怦然心动把梦都拯救，我用心跳为你加油，是小魔咒确信从今往后，爱的典礼战胜你到永久。怦然心动声我听你的情话，全世界都被你占有，忧伤快乐因你涂满颜色，愿望糖果不想再掉落，怦然心动把梦都拯救，我用心跳为你加油，是小魔咒确信从今往后，